大家好，我是王工。我们接着上一节课继续往下说。上一节课已经说了我们这个七号绳的问题，只要把这个七号绳打开了之后，上边它就会往上洗了啊，特别明显啊。这个就是一种方式，加工开出的一种方式啊。那之后我们接着说啊，看一下这个位置啊，呃，把刀，我们直接把刀点到这个位置，它正好洗到这个位置，因为一开始我们那个毛坯高于2毫米，所以说在上面肯定是会加工的这个位置。然后我们改一个参数啊，大家看一下，就这个位置，我们改成带螺旋，完之后你直接确定一下，看一下有什么变化没有。好，稍等一下啊。好，这个变化的话，我相信大家应该是看得特别清楚啊。一开始它是一个我们直接看图。好，这个现在目前为止啊是带螺旋，我们给它切换成巨细，就是自适应加工。好，看一下这图，这图看的不是特别清楚啊。这样好，它就会比如加工到最上面这个平面了啊，它还是这样去转，这样去转，这样啊会发生一个什么问题呢？大家有没有那种想起来了？就是它可能转到最后要加工没了，它剩个小揪儿，小揪揪可能会被你这个刀具给洗飞，有没有这种可能？有可能是吧？这个就是现在我们目前这种方式，但是这个比较浅，不像那个特别的高啊。如果特别高的话，它确实能把那个我们中间有个可能最后剩那么一个小揪揪啊给打飞，有可能会伤到刀。但是你可以切换，如果是那种情况下，你会切换成这个方式啊，这个方式的话，它就会像我们吸孔一样，它中间这不剩个圆柱吗？最后它就会像吸孔一样从上面往下去吸，就这么一个加工方式啊。我们直接演示一下3D 动态，演示一下，稍等一下，只看最后那几刀就可以了。我们之前的这些不需要看。哎呦，太快了是吧？哎呦，太快了太快了，我们重来一遍啊，重来一遍不行，这个太快了，我先给它拉到这个位置。好，稍等一下，我们稍微快点，一会儿我再给它。好，慢一点。就这里啊，如果是我们最开始默认的那个，它就会现在还是转圈，还是转圈这样洗啊，但洗到最后，啊，中间这位置会有个小揪揪，有可能会打飞。我说的就这个意思啊。但是它从上边这样去螺旋加工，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前几刀肯定是加工不到，它有个安全距离啊。稍等一下啊，让它多转2圈，应该快要转上面，洗到了。那这样去螺旋加工肯定就没有问题了，是吧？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好，这样去螺旋去加工的话，那么我肯定是没有问题的。中间正好去给它就像吸孔一样给它洗掉了。好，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它们两个不同的模式啊，这俩模式不一样，所以说它最后的那个走到最后这几步的这种走道方式啊也是不一样的。究竟用哪个，就是我们真正实际的产品当中我们去看啊，两种不同的模式。余量的话没什么可说的，连接，这连接里面确实有一点点的变化。其实我们最开始啊学2D 动态洗的时候，你会发现它无非就是没有这个位置啊，自下而上切削是没有的，剩下其他地方是不是都特别的相同？只不过啊那个是封闭区域用的比较好，2D 的那个，这个属于3D，它就是开放区域，都是封闭区域都是可以的。好，连接开放道路，这个的话我们一开始也讲过，就是变换切换方向的话，就是布局百分比，比如50%，它就顺洗和逆洗一起了，现在已经没有不是只是顺洗，这个现在目前为止啊，就是顺洗和逆洗，都有了，我们可以看一下。道路的话肯定是变漂亮了一些，好，很明显啊，变漂亮一些，像下面这些。特别是这个位置啊，由于顺洗和逆洗它俩是一起的，所以说道路的话没有抬刀，不建议这样啊，不建议这样，我们还是保持我们的切换方向。空间范围呢，又到了空间范围，我们一般开粗的时候是不用的，但是我们20处加工的时候，这跟我们那个上一节课学的那个形象洗其实是一样的啊，也是过程工件一样使用3D 啊，是一样的，所以说我们这个一会儿再说，更多里面不用说了，20处加工的时候我们一会儿再说。确定非切要移动呢，我们直接点开
还记得吗？我记得我们2D 的时候有一个参数，我当时讲了，看一下啊，就是它抬多高开始去转移快速，像这个抬多高转移快速，然后之后还有一个那个什么最大距离吧，光顺那个，对吧？这个没有了，没有了，是在哪里呢？其实啊，它是在我们那个转移快速里面，哎，这个位置第一转移就是这个数，跟我们之前学的2D 那里面其实是一模一样的。这个比如输个10啊，这个数的话，我们还是同样还是1万。我记得我以前讲的时候是1万啊，直接一个生成，好，现在就抬了10个毫米高，转移那个是1万了。1万的情况下，那基本上就是能转移的全部都转移，不能转移的，哎，它就是抬刀。哦，刚刚怎么又计算了一遍？啊，它就是一种抬刀，看到吗？这抬刀特别的高啊，我们看一下这个抬刀怎么改。好，就是这样的一种方式，哎，10个毫米。但是啊，现在抬这么高的话是没有必要10个毫米，对吧？我们再给它改回来，知道这个意思就行啊。通常情况下不需要更改，就1个毫米就可以了。确定，确定。生成完之后，我们看一下如何把我们上面这些不要的道路，让它转移快速的时候让它低一些，不要这么高。好，我们主要是改一下这些抬刀，就是这些抬刀，直接可以切到移动里面。看一下转移快速，安全平面，我们可以把安全平面让它低一点啊。这个不是默认的吗？默认不是100吗？那我们让它3个毫米行不行？就直接输入个3个毫米。好，那你岂不是只需要这么高一点去移到3个毫米？那肯定是没有问题了吧，是吧？比如确定，来生成一下3个毫米，看一下，哎，这样子的话是不是没有问题？好，我觉得这个是完全没有问题啊，只不过肯定会发现个问题啊，就是第一刀的时候，第一刀它就这么矮，这样肯定是不好的啊。我们需要的就是第一刀和最后一刀那抬起来，让它高一点啊。所以说我们给它改一下，飞切到移动里面之后有一个初始和最终，我们这个给它改成相对于平面啊，这个也改成相对于平面。初始和最终啊，它是一个什么意思呢？啊，就是第一刀和最后一刀，我们这个蓝线的第一个下刀点和最后一个抬高点，比如我们全部给它输成100，好，相对平面啊100，相对平面100，确定，这样子就没有问题了啊。你可以看一下，哎，第一刀它就从100开始往下下，然后最后一刀它就会抬起来，看一下最后一刀在哪里啊？好，在这里啊，在这里，这就会抬起来，这样子啊是没有问题的。现在我们处于优化我们这个刀轨啊，属于优化了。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啊，比如使用 3D 啊，使用 3D 我们反正一下，反正完之后看一眼，看一下啊，还有一个就是一会儿再说，等我们算完了。好，这程序已经算完了。一开始已经说了，这个仿真的时候分析是不是跟我们这个分析 FAW 是一样的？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创建 FAW，它点一下创建会发生什么？好，确定。现在目前为止啊，我们这里面是不是有一个这个毛胚？这毛胚的话是什么？就是我们这个程序加工完之后剩下的毛胚。那这个毛胚有什么用呢？啊？其实它创建完之后，就刚刚我们使用 3D 创建之后，它是一个小平面体。我们直接选择小平面体，点击它，来给它隐藏一下。我们上这边去给它观察一下，取消。好，这个就是一个小平面体，它，哎，它创建出来，它有什么用啊？它也可以把你当成毛胚，比如我们要加工第2面的时候，它也可以当成毛胚去使用啊。大家记住啊。当你想要正反面去加工的时候，你就一定要创建一个这样的毛胚，也不能说一定啊，就是大概率可以去创建一个这样的毛胚，就是这么个意思啊。好，我们直接就是把它删除。由于现在我们只要观察，这个也是我们观察用的，我们去观察看一下我们这个程序跑完之后它加工的到底怎么样啊？哎，这样去观察也是可以的啊。或者你编完所有程序全部编完之后，让你再给它创建出来，你也可以啊。就是所有程序，比如
这个零件的所有程序全部编完之后，你再用那个使用3D 啊，3D 动态，然后创建一个这个毛坯，就最终那个零件你去看一下那个产品加工的有没有落的地方或者有不对的地方，你就看这个就很明显，你就能看出来。由于这个颜色不太好，可以换颜色了，小冰块体换颜色，换一个我大概这样的颜色看一下，哎，这样颜色也还行，是吧？就这样去观察观察，观察，看看它这个行不行啊？这个颜色的话稍微能好一点。有哪个位置过切了或者没加工到位，很明显就能看出来啊。好，这个就是我们创建这个 IPW 这个意思啊。好，我们这节课啊就讲到这里，我给它删除了，大家自己创建一下。我们接下来要讲一下那个二次数加工，就二次动态洗。好，再见。